条件是一样一种符合下列条件的原方式。那这些条件都不太一样哈。我们先从第二例题的第一个条件来看。第一个条件，你看一下哈，看一下100这边。然后题目给我一个条件是说，假设这个圆呢通过-3这个点。然后刚刚我们在讨论的上一个题目是圆心如果是在 x 轴上面又在 y 轴上面的一个情况，那现在圆心在哪里？在某一个线上。然后半径啊，等于跟老师他只给我这些条件。好，所以按照刚刚我们的想法说，我今天要去把原方式写出来，必须要圆心跟半径。可是半径不用找，因为半径它已经告诉你多少，跟到13，你剩下谁要找？只剩下圆心。好，我只剩下圆心的话，那我来想看看怎么去假设圆心。因为半径已经有了，半径我不用找，那我假设圆心，假设圆心叫 O 好了，坐标应该怎么假设？它在哪一个直线上面？在 x 加 y 加2等于0上面。好，这边的假设方式其实有好多种啊。以前的旧课程我们讲叫做参数式的假设法。不过参数式的假设法，我也不建议各位，就在这个时候呢，再单独跟各位教了哈。所以我们就用一个比较直观的一个假设方法。x 加 y 加2等于0，这里有2个未知的数字，一个是 x， 一个是这样 y。那就利用这2个圆心如果在这个直线上面的话，照道理来讲，我圆心上面的点，我直接带这个方程式，应该符合条件吧？圆心的 x 坐标带进，圆心 y 坐标带进，它应该会等于多少？等于0。这是我们第一个想法。如果它在这个直线上面的话，带进去应该会等于0。可是我圆心如果去假设 h 跟 k 的话，会有几个未知数？1个未知数。那在题目里面告诉你，圆心在这个直线上面。既然在直线上面的话，其实它就告诉你 x 跟 y 之间的关系。你可以把它想象成 y 会等于多少？把 x 跟2移向过去 ，y 是不是可以写成-x-2？所以你可以把 y 用 x 的值来表示。当然反过来，你说那我可以把它看成 x 就等于-y -2也可以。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，就是说 x 跟 y 这个直线呢，题目里这条直线，你要假设谁是未知的一个参考值而已。所以我假设圆心的坐标叫做 t 的话，它的常数叫一个t。假设坐标等于 t， 那 y 坐标应该等于多少？你就把 x 用多少带进去 ？t， 所以 t 加 y 加2等于0，那 y 会等于多少 ？y 等于-t负几？-2。所以假设我列圆心 O 呢 ，x 坐标就是 t 的话，那我发现 O 的 y 坐标就等于-t 负2。反过来，同学讲说，老师我若列 y 坐标等于 t， 那 x 坐标就等于-t 负2，也没有错，我是可以这样子假设的哈。好，那圆心有了，就通过这个点，假设这个点把它叫做 P 点好了。圆心有了，就通过 P 点，那半径等于跟到13，所以从这边你是不是可以知道我的 OP 就等于谁 ？OP 是不是等于半径？这里面有几个未知数？1个，我只要列出一个式子，1个未知数，我可以把那个未知数找出来。可以，好，带进一下哈 ，OP 的长度 ，OP t 减-3 ，t 加3的平方加上-t 减2再减2，-t 减4的平方，这个要不要开根号？要不要？要。那要开根号的话，我就把它取平方，所以这个也怎么样？平方。啊，要不要开根号了？平方之后不用开根号，但是它会等于 r 平方 ，r 等于根号13，那 r 平方多少？13。好，整理一下，这个 t 加3平方展开为一个 t 平方，-t 减4展开也会有一个 t 平方，所以总共会有2t 平方，再加上几个 t 呢？这里得到几 t？23。t 加3的平方展开 ，a 加 b 的平方展开6t， 那这几 t？8t，6t 加8t，14t， 再一个常数，常数的话3的平方是9，负4的平方多少？16，9加16，9加16多少？25，那13一样过来减13，25减13多少？12，决定。好，2、14、12，可不可以提公式？哦，约分了哈，可不可以约？可以，约完之后是 t 平方加上7t 再加上6等于0。好，因此这边解一下 ，t
加1 t 加6等于，所以得到几个答案 ？t 等于-1，或者是 t 等于几？负6。好，所以接下来我们解出来是不是有2个答案？2个答案的话，我们要考虑一下它有没有其他的限制。除了点，然后这个直线原向这直线上面还有半径，没有其他的限制了。比如说它可能圆心的坐标 y 坐标要为正或y 坐标为负或等等之类，没有其他限制，那我圆心 t 等于-1，一个 t 等于-6，所以我就可以找出来第一个 t 等于-1，我的圆心这等于多少呢？圆心就等于-1，y 坐标多少？-1。再进来-1，所以我的方程式的写法变成 s 加1的平方加上 y 加1的平方会等于 r 平方多少？多少？实际13。好，这是第一个答案。好，第二个，我若 t 等于-6的时候，我的圆心一样，我把它写出来。我的圆心的坐标 t 是等于-6，负 t 加2，负 t 正6减2多少？4。所以我方程式的写法是 s 加上6的平方加上 y 减掉4的平方会等于几？13。好，所以以这个题目来讲，我们刚刚的做法呢，其实都没有违背。一开始老师讲的，你要把一个圆方程式写出来，一定是找出圆心跟谁半径。那题目里面半径给你了，那我就想办法找圆心。我们最常找圆心的方法就是圆心到圆上面的点的距离要等于谁？半径，我们大家都会用到这个关系式来处理。然后以这个题目来讲，它要告诉你圆心在直线上面的话，那我就用直线的一个假设方法，令 s 等于一个常数，或者是另外等于一个常数，去把 y 的坐标带出来。啊，这是一个有一点变化型的一个题型哈。那你先把它补充一下，然后利用剩下的时间把旁边的练习题的第一小题呢做做看。好，旁边练习题第一小题做做看。